Logging in. Bluetooth connected. OK，好，上课来。问题检讨，今天大概那个第五个把它教完哈、哦。来看一下，第一到十五先前面，第九好。拿我的书，第九题，差不多了哈、哦。我们这个整本上完就开始要狂刷题哈。哦好，第九题，来看一下第九题。妈妈，哇 ，There are so many skirts here， 好多裙子哦。OK， 好 ，Do you want to buy？OK，、okay, 那你要买哪一件，对不对 ？I like a red one。OK， it is perfect。OK， 这里要一定是 B、C 做选择。好，那 B、C 做选择，如果你选的是 B 的话，你要买什么？那我前面就不会给你锁定范围是裙子，你懂吗？我们去菜市场，哎 ，What do you want to buy？ 你要买什么？哎，这里有好多西瓜，哎，你要买什么？不会，你要买哪一颗？然后，所以你已经锁定范围了，那就用 which。如果没有锁定范围，那就用 what。所以这题我会选 C。OK， 好，你不能傻傻的去说老师啊，上面有 A or B，A or B 只是个线索。你从这个语义可以感觉到上面已经锁定了、啊，对不对？好多裙子哦。OK，which、okay, do you want to buy？、啊、你要买哪一件的意思概念是这样。OK， 好，小心哦，不能只照公式走。OK。好，还有吗？第二题啊，看一下 number two 第二题。OK， 第二题 school starts。OK 哈 ，school start in 开学在什么时候？然后 students have to come back to school after 2 month summer vacation。学生呢应该要在两个月后回去，就是暑假之后回去学校，对吧 ？OK， 所以 start in A July。学校开始在应该是 September 吧，不然你告诉我你这题选什么？学校开始在七月开学吗？七月放暑假，七月放暑假吧，七八月放暑假，嗯、啊，不然七八月放暑假，现在是你开学是不是九月？他、啊、现在第一次段考十月了 ，start 是什么？开始啊，对不对？所以学校七八月是放假啦、啊，所以叫 summer vacation。这叫做夏天的季节，暑假，暑假是在七月、八月、July， 还有 August。OK， 那 September。September 就是我们的 open 了，你要用 start 也可以，开始了，学校本大门开了，好，好，小心哦，还有哪一题？所以学校是九月开学哦 ，start in September， 九月开学，七月放假哦，六月底，你看，所以六月毕业风嘛，哦，大部分六月就开始毕业，然后那个，你记不记得你们国中的时候？我小升国中还有两个礼拜提早放，你们六月十五就休月四啦，对啊 ，OK 哈，多放两个礼拜，就六年级升国一的时候，好，还有哪一题？嘣嘣，没有，不然还有吗？这边没有了哈，所以我看一下，Mark doesn't understand show off 我们背过吧？我觉得这个直接背了。因为它蛮基本的 ，show off， 是什么？哎，是这样写吗？是这个药吗？炫耀 ，OK， 好 ，show off， 炫耀就是非常骄傲的意思 ，proud， very proud，OK，、okay, 好，很喜欢 show off，OK，、okay, 好，炫耀 ，OK， 好。好，如果你真不懂，看一下第一个，来看一下哈，来 ，Amanda isn't popular with everyone. Amanda 真的不受大家欢迎 ，because she likes to show off， 因为她喜欢 show off。However, she doesn't know that some people doesn't like her at all. 她喜欢做这件事，但是不是每个人都喜那个什么，她不知道有些人真的不喜欢，一点都不喜欢她。
所以他去查字典，这个 show off 的意思是什么？所以他一定是不好的。好，第一个 make people love her， 让人家爱他。B show her thanks to people。OK， 好，就是他 show her thanks to people， 这是怎么办？to show her thanks to people。好，这个很奇怪，就是第一个是 make people love her， 让人家爱她；第二个 show her， 给她看对人们的感谢。哦，这我也觉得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对，她给她看 ，show 给她看对人们的感谢。C， let people know her shows， 让那个别人知道她的表演。D， proudly show her talent or items to others， 很骄傲的展现她的才能或者是她的物品给别人看。所以这边最接近的应该是猪 ，OK， 哦，我觉得这题题目出的不好，因为他没有把真正的 show off 的含义写出来 ，OK， 好，好，可是最接近的是猪啦，哦，给别人看他的才能，哦，比如说你会什么，像阿 K 会怎么样，软骨功，哦，一天到晚那么的软骨功 ，OK， 好 ，D 还有吗？一到十五 ，TA。开始哈，第七个之后就比较难哦。OK 哈，因为开始准备要进入第三册了，这是一二册复习哈。来，金手阅读，我两个好像这篇都没有错，十六十八题都没有错。OK 对吧哈？好，翻过来吧。OK 来，请看十九二十，有吗？二一二三，二四二七，二五好 ，Brian 二五也错对不对？二六二五二六，好了，我们看二十五题来。I travel around the world， 我旅行全世界。But to this day， 但最近呢 ，I've been in Taiwan to look for its beautiful place。OK， 我待在台湾啊，然后寻找它漂亮的地方。所以二十五题看一下 ，I 待在台湾是吧？我待在台湾，好，注意这是时态。那你看二十五上面 ，I travel， 现在是。But these days, I'm been in Taiwan to look for a beautiful place. OK， 所以这个表达一个事实，我就用 A 就可以了。I stay in Taiwan to look for. 哦，但是这些天来我都待在台湾，到现在他应该还在待在台湾。为什么不能选 C？ But these days, OK, I travel around the world. Where? 哦，看一下 ，I'm travel well.It's a wonderful job, but what do you, where do you go? I travel around the world, but these days I to look for. But these days, why 什么不能选 C? 我看一下 C 是什么。B 一定错嘛哈 ，A、C， 猪也一定错，因为 I 不会用 has，OK，、okay? 所以 A、C 你选 C，I will stay， but these days I will stay in Taiwan to look for。I travel around the world, but these days I will stay in Taiwan to look for its beautiful places to show。好了，对，他后面都没提到哎。I may find a beautiful beach to swim in the sea, sunrise, or stay at a BB. BB 就是民宿哈、哦、，B&B 是民宿哈、哦、，Bed and breakfast 床跟早餐而已哈、哦。Test the local dishes. Sometimes I stay at the same place for several days. And 二十六题先处理。Get bored with it. 感到无聊 ，miss my hometown. 想念我的家乡。Chat with people there, 跟那边的人聊天。C, feel nervous and sick, 觉得恶心、想吐、紧张。应该是 C 哦，二十六题。我会待在同一个地方好几天，而且跟当地的人讲话。这应该是 C。语义上来讲，感觉是 C 啊。Wow, all these are not only part of your job, but in real life, that's right. 很好。嗯，二十五题，我觉得可以用 C 耶。OK， 但是你从蛛丝马迹去看，它前面都是用现在式，后面也都是用现在式。But this is I will stay in Taiwan.
但是最近我将要待在，最近我要啊，我看一下最近。That's right. I'd like to stay longer in Taiwan and enjoy it beautiful. But next plan is that I have to go to Thailand. But next plan，他下个月去，他就去泰国嘞。It's next Monday。对啊，下礼拜一才去泰国吗？27。When it's your flight？对，下礼拜一才去泰国啊，所以他现在在台湾啊。But at least they are staying in Taiwan to look for。好，语义上来讲应该是这样。你从后面看哦，阿 K 这样很好。你看你从后面看是不是？他下礼拜才要去泰国，所以他现在在哪里？啊，对，你懂了吗？而且你看哦，你从语义去看哦，第一个，哇，it's a wonderful job，where do you go？你通常都去哪里啊？他问的是你通常都去哪里，然后他讲的是，哎，我全世界都跑，但是现在我在台湾，我全世界都跑，我没有跟你讲我全世界什么，但是现在我在台湾，but this is I stay in Taiwan，哦，所以不是 I will stay in Taiwan。我全世界都跑，但是现在呢，可这几天呢，我现在在台湾啊，下礼拜要去泰国，OK？好，还有吗？二十六是语义问题啊、哦，对不对？我通常待一个地方待好几天，而且会跟当地人聊天，A 不太可能了、啊、哈、哦，就很快就感到无聊，应该不太会是这个，OK？因为他要写嘛，他就有兴趣才去，想念我的家乡，跟当地人聊天，好，这个是最符合的，因为我是待在那边，所以跟当地人聊天，好吗？还有吗？OK，最后一篇小丸子，29哦，两个人都不会。OK，What does refuse mean？Refuse 我们有教过吧？没有，没有，没有。OK，好，没有没关系。好，refuse 我先讲。好，到高中会学到四个。OK，来，第一个叫 refuse，第二个叫 reject，第三个叫 decline，第四个叫 turn down。啊，国中学的是这个，对不对？OK，好，国中学的是这个。好，来，我先给你。好，完了之后我们再看。There are four tips you can follow to help you, get closer to zero waste lifestyle。他说有四个步骤，有四个诀窍，然后你可以遵守来帮助你。OK，get closer to zero waste，可以更靠近零垃圾，垃圾好，零垃圾。还好我们这边没有人姓李，有姓李的他就是垃圾。哎有哎，忘记了。OK 好，零垃圾，垃圾零产出啦，好不好？好，零垃圾的生活形态。第一个，请你要 refuse what you don't need，请你要怎么样你不需要的东西，say no，有没有？Say no to mail。OK，it's waste of paper，它很浪费纸哎，所以跟信件说不。There are a lot of letters sent to your house，有很多的纸张信件寄到你的家的 mailbox 邮箱 every day。However，do you really need that？你真的需要吗？所以就是 say no，第一个哈。再来第二个又是 say no to some free gift，不用钱的赠品。Do you really need another free pen？你真的需要不用钱的笔吗？Come on，you already have many，已经有很多笔了，don't you？是吧？第二个 reduce 是减少了哈，所以 refuse 是什么？Say no 啊，懂吗？就是 say no 啊。好，所以29，What does refuse mean there？Throwing something away，丢掉东西。第二个，making something less and less，让某些东西越来越少。第三个，shaking，OK，your head to something，摇你的头啊，shaking your head，say no 啊，摇头。Using something again again，一次再一次使用它，所以是单选 C。Shaking hand，摇头。所以这个怎么办？这四个叫什么？Say no 啊，所以。拒绝的四种讲法，OK，哦，say no，OK，
那就是 say no， 很棒哎，推论题还不错，摇头，真能想 say no，shake。你不要跟我讲你的 shake hand 是这样，逆时针顺时针 ，OK 哈、哦、，shake hand 就是摇头，好，再来，还有吗？没有，没有，不难哦。你有没有发现现在英文都这样考？你看得懂，但是你还是会写错。他已经不会考你看得懂看不懂。我们那个年代的英文就是考你看得懂看不懂，甚至考你陷阱文法题。你们这个年代已经不考你看得懂看不懂，看得懂是必要，你还要想得出来。哦，想得出来，这就是素养。OK，现在强调了素养。OK，好吧，没有，没有就收起来了。OK，来吧，来上我们的课了，上我们的课了，睡了。OK。噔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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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我们上礼拜四作业检讨完了，来，请看五，请看五的文法。这两个很好上，速度比去年快一倍，因为问题少了一半。来，Unify。好，请翻到98，一样哦。先讲文法，好不好？OK，真的哦，那个阿 K 可以再买一本新的，都烂成这样啊。OK，台风天在家里爽三天哦。对哦，真的，我自己也是耍废三天。礼拜三四都没有啊？对啊，那根本也不算。对啊，根本就在家里耍废啊。我自己也是啊。本来想说礼拜四要出来上课上班，后来想想何必呢？难得有假，礼拜一上班到礼拜天了，对不对？强迫自己休息一下，我在家里睡三天。万圣节活动会有国商要参加，可以啊，要参加可以啊。应该会在10月底，然后我们会去跟人家合作，就是去那边玩，就是药堂啊，然后。寻宝啊，类似这样，OK 哈、哦。我们以前都跟蓝赛图啦，就是去那个星光三院。要装扮呢？你要扮什么？国中生哦，有打你穿厚甲国中，我今天扮国中生，那还用扮吗？对啊，OK，不用扮了，OK 哈、哦，可以扮一下，可以扮一下，好啦，就放松一下，去玩一下，可以了。一个下午而已。好，来98页，我们看一下文法，Go！来，过去式 be 动词的用法。好，来，过去式哈，知道哈？这个过去式也是帮你们做复习，OK，帮你们做复习。过去式其实过去式我觉得是最难的，因为它有很多题目会设计，让你看起来很像用完成式啊，其实它用过去式。你要从语义跟那个去判断哦，看起来非常像，非常非常超级宇宙世界霹雳无敌。像用完成式，但是你用过去式就好了。好，过去式什么是过去式？过去发生的事实。通常是瞬间的。好，一下就发生了。好，表示你成绩是这样。好，比如说这样子，I am not a teacher, but I was。好，来，你看咯，你会觉得英文很好玩。你这样子可以体会出来什么意思吗？I'm not a teacher, but I was。我以前是个老师，对，这句话就翻成我以前是个老师。我现在是吗？要讲吗？不用啊。我以前是 gay。我这样讲是不是表示我现在不是？除非你要玩梗，我以前是 gay，但现在还是。我以前抽烟呢，现在没有了。我以前很胖哎，现在是很胖。这样听懂了？本来 was 这个 was 就是我以前呢。哦，很简单的一个表示哈。好来，过去式 be 动词的用法。好，所以现在讲，我觉得过去式哈，我先带你们看一题，我不知道他这里有没有收录那个历届考题。有一题我觉得很棒，那么，
因为他看起来啊，没有收入。我记得会考前有一题看起来很像完成式，但是他过去啊，他不是会考，他是机测。你们知道机测吗？对，以前的。好，他这边没有收入，那一题可能不见。OK，那很久了啦，非常久，那题出得非常好。OK，好了，没关系啊，那我们就看一下第一个，98页，不要过去式 be 动词的用法啊，过去式 be 动词的用法。好，来看一下这边哈。不是漫画，OK，我看不懂。好，be 动词不是 was 就是 were 啊，简单啦、啊。OK，好，来看第一题，谢谢。OK，Peter、okay, and I planned at the theater last night。昨天晚上想都不用想，同学两个人用 were 足送分嘛。OK，Peter、okay, and I were at。OK，我们在哪里？第二个，OK，好，这是 Michael 还是 Michelle？很多人分不出来，这是 Michael 还是 Michelle？这是 Michael 还是 Michelle？Michelle 对，Michael 是六。那里吸不到。I Michelle blunt too hungry to talk。他太饿，没办法讲话，so he ate 全餐。哦，他吃了 two hamburgers by herself，自己就吃了两个汉堡，吃了哦，ate，所以前面是过去式嘛，was。送分题，第三题一样。OK，you、okay, on the basketball team？OK，in、okay, your high school？OK，K、okay,。然后说 Yes，I。你看他说you on the basketball team in your school？哦，所以你是不是在你们学校的校队？OK，Yes，I、okay,。什么？第一个，这边没有给你时态哈、哦，这边四个都是过去式，所以应该是 Were you？I was。所以就考你会不会这样而已。答住。你不觉得这三分更是送分吗？OK，好，99。如果真考这种题目，啊，庆幸考太简单了。OK，但是你会，别人也会。OK，好，99。来，一般动词过去简单式，一般来讲，过去简单式就是没有太大的意外，动词加 ED。OK，如果有 why 去 why 加 IED 或不规则或者是重复字尾加 ED，好，那些规则我就不说，我们遇到一个算一个。OK，这边通通都有写。OK，而且这应该你要会了。OK，好，来翻过来啦，就这样啦，简单，直接从题目去干掉它就好了。OK，好吗？什么学霸笔记啊？OK，好，这些懒得看。哦，你自己看。OK，请看题目101页。好，六题给你们写吧。OK，好，六题给你们写，做一个过去式总结的测试。我希望你六题都全对哦，好不好？好，待会就一人一题。好，阿奇先，一二三四五六，你们两个讲，我要休息。耶、yeah。如果你在你的那个口袋抽到一张发票，然后已经过期了，然后你会去对吗？不要，过期发票不要对，为什么？万一你去对了，中1000万，你会不会干？对，就不要知道就好。对啊，真的，哇，整个全过期了，过期了就没办法领了啊。结果那张发票中1000万，哇，你就会把你平白无故损失1000万，哇，心情会很不爽，会超级不爽，超超级级不爽。嘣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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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嘣。嘣嘣嘣嘣嘣嘣，过去两个声，我们的祖宗你说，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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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
昨天国庆呢，知道吗？对啊，大巨蛋先办暖场。OK，赖清德祖国说话，说中华民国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祖国，因为我们113年，他们才75年。讲的真是啊，马上又战争了。
好了吗？来，阿 K 第一题，来给我。好，In my childhood 是童年，就我小时候想要嘛，那个时候的事加 ED 就好，答案选 B 很好。第二题来，Brian。OK，the medicine 关带，对不对？Which 省力量，瘦个本就可以省略。The medicine which I 我早上给你的，给了没？给了啊，所以用 gave。OK，so the medicine I gave you this morning，单独小心哦，should be taken 应该要四天啊，一天吃四次。OK，好，早上给你的药已经给了，用出就好。第三题，安琪。OK，我不会再做一次了哦。OK，it's not a bad idea to ask Tony for help。OK，真的是很傻，对不对？OK 哈，bad idea。OK，所以照理说应该是现在式或过去式都可以。好，那这边就表示他已经就是要求他帮忙了，所以 it was bad idea，所以他选 B。如果有 is，我觉得也可以。It is 就是讲一个事实啊。OK，it is a bad idea to ask Tony for help，所以这边没有 is 的答案。那你就选 was，OK，、okay? 因为怎么样都不会是用 are 跟 were，it 是单数嘛，OK 哈，it will be a bad idea to ask I will never do it again，所以为什么不能用 a？因为后面那句 I will never do it again 什么意思？I will never do it again 就是我不会再做它了，OK，那表示你做过啦，你才不会再做它，所以这个答案选 B。什么时候会选 A？后面那句改掉，OK。后面那句改一下，老师怎么改？我想一下怎么改。你会选 A？It wasn't a bad idea to ask Tony for help. OK，我跟你讲哦，你去跟 Tony 要求帮忙，真的一定会很蠢，一定会很不好的，将一定会很不好。怎么样才可以用 A 呢？我想一下，It will be a bad idea to ask Tony for help. 好，后面加一个 "You can try"，不信你就试试看了。哦，"You can try"，OK，、okay, 好，不信你就试试看。好，你找他帮忙一定会很不好，是吧？不信你就试试看。OK，好，"You can try"，If you don't believe that，OK，、okay, 好，下面来。Okay, so Owen played basketball with his friends on Sundays last month. Okay，哎，上个月的每个礼拜天哦，虽然是每个礼拜天，但是上个月你要用什么？你要用 to。可是今天如果我把那个 last month 拿掉，答案就是 A 哦。哦，把上个月，因为 on Sundays 是每个礼拜天，哦，在礼拜天，然后很多礼拜天是每个礼拜天。好，第二题，Anki。好，就我刚讲的，对。Yeah, good，所以单选 A 哦。好，因为没有上个月啦。On Sunday 就是每个礼拜天是现在式了哈。第三题。谢谢，现在进行式哈，所以来 explain 来复习到这边应该没问题的哈，一二册你们应该都稳稳妥妥的。OK，从属连接词 because 跟 so 两个不可以放在一起，就这样。国中比较不会有这个问题，因为国中不太会考翻译写作，好、哦，或者是对写作文。那你在写作文的时候，就很多的人，他就会 because you are handsome, so student like you，不可以这样子哦。有 because 不会有 so，因为两句话只需要一个连接词，就像两台火车只需要一个连接。那你有 because 又有 so，那你就两个连接，OK，哦，两个连接不需要。OK，好吗？好，那继续往下看这个第一题。OK，好。Like Kate went to the doctor，她去看医生。She had a stomachache，因为她肚子痛嘛，所以当然选的是猪。好，来这里哦。Because，off。来，它在哪里？啊，是一个有 off，一个没 off。废话，如果是这样，那就不用问你了，对不对？
对，来，插在哪？插在哪？一个 off，一个没 off 啊？什么时候加 off？什么时候不加 off？这没想过吗？有啊，哥们，对，一个是接句子，一个是接的是名词，可以哈。所以这个接的是句子哦，主词、动词，点点点，这是接名词，动作 VNG。OK，because of you 还是 because you？Because of you，对，you 是名词，because of you，OK，because of you，because of the law，because of God，OK，好，because of English，因为英文，OK，好，让我扬起一家人，多好，教英文，赞，OK，好，好，所以同学来。第二题，Gary was sad he didn't pass the test。他很伤心，他没通过考试，因为嘛，所以他选猪一样哈、哦。好，翻过来吧，这边简单简单单了、哦。OK，好来看第三题，来，Timmy was too busy，他太忙了，he didn't have time to have his hair cut。OK，have his hair 这里很棒、哦，什么是 have his hair cut？同学，做这件事哈、哦，不是自己做。通常用这个，OK？什么叫不是自己做？我要修车，请问你通常会自己修车吗？汽车啦，不会。可是你会想，哎，我今天早上修车，车坏了，或电脑也可是，我要拿我电脑去修。你不是自己修，你是拿电脑。我手机坏掉，我要把我手机带去修。我手表坏掉，我要拿我手机去手表去换。所以你如果做那个是不是自己做的？啊，比如说我要剪头发，你不是说 I am going to cut my hair。如果你讲 I'm going to cut my hair，表示你是头发怎样自己剪掉。所以通常你讲这些，我要剪头发，我要修车这种，不是你自己做的，会用这种方式，have 或者是 make 加上受词，加上什么？通常去做嘛，对不对？都是这个 BP。所以 I will have my hair。我要使我的头发是头发，头发是自己剪还是被剪？被剪，PP cut，OK，好，所以你看哦，他说 he doesn't have time to，他没有时间 have his hair cut，have his hair cut，就这样来的。那这个 cut 通常是指什么？一刀剪掉长发，所以我们会用修剪这个字。高中考这个，国中还是用这个，trim，trim 叫修剪而已，啊，这个要 double m 加 ed，OK，这就是我们男生，你们多久剪一次头发？我是一个月，哦，啊，这是脱不了就2个月，OK，我也是一两个月剪一次，OK，当兵哦，2个礼拜就要剪一次，但是剪一次50块而已，啊，很残忍哦。就是一个椅子，然后那个阿姨就在那边等你坐，她就很大力，头很痛，她就讲麦当啊，当啊小，那阿姨很凶啊，真的啊，那阿姨很凶的，OK 哈，好，来往下，而且不管你怎么样，你都要剪哦，OK 好，她就会叫你剪，OK，好，来，我们以前都很可怜，都要剪头发。OK，好了，第一个，所以这题在 C，这题答案选的是 C，so，所以呢，他没有先剪头发。顺便讲这个哦，注意哦，什么时候用这个？当你在做这件事情，这件事情不是你自己做的时候，OK，好，我要修电脑，我要剪头发，我会用这个，哦，用使役动词的方式。好，突破陷阱，来三题，Brian 13，RT 二。太棒了，我们今天有模拟考题耶，等下可以让你们模拟考一下，perfect，perfect。好，等下考听力好了，阅读回家写。
OK，好，关，Go Amber。OK，好，Amber came home when mom was cooking dinner. OK，照理说这边应该用 while 比较好，但是它没有 while 的选项。好，记住啊，哈，不成文规定是这样，when 跟 while 都翻成当，对不对？那这个当喜欢接过去式的，这个当喜欢接过去进行式，这样可以吗？哦，这两个不太一样，OK，但是这边没有选啊，所以你只能选它。好，所以当选 C。第二题，M 又来。OK，第一个是他回家，那妈妈在煮菜，当妈妈很好。第二个是他必须回家，因为妈妈煮饭给他吃的。对，好，第三个。Yeah，对啊，你看改一点点语义就连接词就要改了哈。好，第四个以 WHY 为首的问答句，OK，那就是问为什么嘛。那为什么的变化就是这个啊？Why 很简单，写错，这样子，这是什么？就是 yes 的意思啊。Why not 就是 yes 的意思啊。OK，好，雷蒙要请我们去吃海底捞，去不去？Why not？Why not 是 yes，yes 去。OK，啊，假的，假的，假的。OK，好，好啦，两个都考上蓝印中，我们就去吃海底捞，带你们两个去吃，好吧？还是你要读家企，不然你要读姐姐的学校，不行了，不然你就读家企疯掉了。还是阿 K 读家企好了，哦，阿 K 读家企也疯掉了，天天交女朋友。OK，好。佳琪都是女的呢，开心哎，哦，好，来，就这样，没事儿，OK，好，来，继续往下看了哈，来，why tell me why，OK，好，来这边，下面第一题，来我看一下，Blaine，do you like to drink bubble milk tea？你喜欢喝珍珠奶茶吗？OK，好，because it is the best drink in the world，它是最好喝的。OK，好，所以他就说什么？Where 你在喝？为什么你喜欢喝珍珠奶茶？因为它最好喝的，这有点脑残哦，答案 B。好，第二个，Casey，I want to play at the beach this weekend。我这个礼拜想要在海滩玩嘞。OK，然后说 Go with us this weekend。好，那because 没有主持，how go 如何，why go 是 why not 才对哈？why not 其实是什么的缩写啊？why not 其实是什么缩写？它其实是 why do you not？那这就是 why don't you 加原形动词，对不对？Why don't you？你为什么不跟？所以 why not 的后面加原形动词啊？OK，因为它是它的缩写，它把那个 do 跟 you 省略掉。OK，你为什么不要？好，所以这是你为什么不要说？来看哦，I want to play at the beach. I want to play at the beach this weekend. 我这礼拜周末要去。好了，A because 好，所以等于是 why don't you go with us this weekend？你为什么不这礼拜就跟我们去？我们这礼拜就要去了，对吧？所以当然选出 why don't you？Why not？加原形动词哦，是另外一个文法。Why not 加原形动词？好，第三题，I don't know Blaine K. Karen. OK，always walks her dog 2 hours a day. OK，我怎么样？然后 Karen 要遛狗一天两小时，It is too crazy，疯狂哦，一天两小时，哇，他得顺便运动吧？好，遛狗顺便运动。OK，好，I don't know why，我不知道为什么。答案全 C。I don't know why you do this，我都不知道你为什么做这件事。I don't want you. I don't know why you are so lazy. 为什么你那么懒惰，对不对？OK，好，来，第一节考题，这个应该时态哈，都是过去式，来吧，试试看。这应该给你写了哈，我都已经教完了，不过这应该不难了。OK，好，give it a try. OK，我们休息5分钟好了。然后可以写一些写一些。
没有血糖，就喝那个含糖饮料，立刻就好。对，那台湾的含糖饮料多好喝。啊，你吃什么？科学面。科学面啊，日本科学面。好，对哦，真的哦，没有要去吃一下东西，喝一下东西哈、哦。好了，同学来，我们看一下那个单字哦，那个等一下那个让我们回家写就好了。OK， 等一下我们要，但之前我要听一下听力哦，很久没听听力了，这边刚好听力题，可以让你听一下。好了，看一下单字啊。OK， 请翻到93页第二册下面单字。OK， 好，来就这样。OK， 来93页，看第一个自然景观海 sea。OK， at sea with， 对什么感到困惑？为什么？为什么 ？I am at sea with。OK， 比如说 math。也就是说数学对我来讲就像一片大海一样，那、啊、你看到一片大海里，如果说在那个大海当中你会感觉很茫然，所以这翻成对什么感到困惑。那、啊、这片语通常会出现在阅读测验，然后问你什么意思。好啊，然后那你就是像刚刚你要是上看下看就把它推敲出来，但是如果你有背那你就直接回。 OK， 所以比如说 Aki is at sea with the feelings， 他对感情的事感到困惑，对，来找他都是他不喜欢的，好，他喜欢的都不来找他，对不对 ？OK， 好，来找他都是男的 ，OK， 好，好 ，OK， 好，也不错啊 ，OK， 好，来往下 ，OK， sea lag，OK，、okay, 不晕船的能力就是你有海洋脚 ，OK， 所以这个真的很难哦，这只能背啊 ，OK， 好 ，sea lag， 老师你问老师为什么海洋脚就是不晕船能力？哇塞！这没有为什么啊，我曾经问过老外为什么 rain cat and dog 就表示 heavy rain， 对吧，我是背过一个下猫下狗啊，我就问老外 why rain cat cause why can I rain bears or rain rain elephant， 他说他们不知道，就是下猫下狗，他们也不知道啊。 OK 好，下猫下狗就是像老外就问为什么七上八下，为什么不五上六下，为什么要五颜六色，为什么不是三眼四色？为什么三妻四妾？为什么不一百妻五百妾？我那是皇帝。为什么要一心二用？一心，对，一心二用。所以一心二用，三妻四妾，五颜六色，七上八下，九如十全。哇塞，太不对了。OK 哈，你没有很多东西都真的不知道为什么，而且可能有为什么。但是我们根本也不会去知道 ，OK， 所以有时候就不用太在意，多读几次就会了 ，OK。它的 beach 这叫海滩 ，island is name 是陆地，就等于岛屿 ，OK， 好烂 ，OK 哈。好了，内格湖泊或 river 简单 ，OK 哈。Cry somebody a river， 哭某人哭的好像怎么样，像河一样，所以老是哭诉抱怨 ，OK 哈。好，这是很难的哈。再来，胖吃糖铺，山丘 over the hill mountain， OK， rest take a rest take a break， 两个一样哦。好，来位可以当路线方法 on the way， OK， on the way to 地方，可是如果是副词不要哦，什么意思？来 on the 或者是所有的 way 这个字就不要加 to 了。因为它是地方副词 ，I am on my way home， 我在回家的路上 ，home 不要加 to 哦，哦 ，home 不加 to，OK，、okay, 好，谢谢，很棒 ，OK， 好来，地方下面应该14特别看一下 ，temple， 那个舌头往上，这是庙 ，temple temple， 这是节拍，这是庙，两个不一样哦 ，temple temple。Temple，Temple，OK，、okay, 好，再来 ，H， 来、啊，荧光笔，这一定要会。At the age of， 你看我、哦、前面的我没有叫你画荧光笔，因为前面的我觉得考的几率太低了，尤其是那个 fucking sea legs， 什么是 fucking sea legs？OK，、okay, 海脚，天涯 ，OK， 好、哦，海洋脚，海洋腿 ，OK， 但这个不行，一定会考。At the age of。考什么？考这个，考这个，拉这个，数字不用写 ，OK 哈、哦，好，什么意思？
他要考你这个，他要考你这个，有时候会控制的考你 ，OK， 三种，就是 age 不会考你，好吧 ？OK， 好，来 money 钱嘛 ，OK， 好，钱用多嘛，来写两句就好了。第一个 time is money。好，第二个 money talks。好，挑一句翻译。你真的是只挑软的吃呢 ？OK， 好，来，好 ，Brian， 抢不赢人家，实力就要比别人家强。他说：“时间就是金钱。”来 ，Money talks。玛丽会说话。这种两种翻译哦，时间就是金钱，没问题了。两种，好不好 ？Money 钱 ，talks 讲话。所以，我有钱，我可以干嘛？我可以说话，对，有钱就可以说话。所以这个翻有钱讲话就大声，或者是我会这样翻。有钱能使，对，所以你看英文的 money talks 的概念就是我们中文有钱能使鬼干嘛？对啊，啊，为什么我们要叫鬼推磨？现在哪来的磨啊？什么时代还有磨？没有办法啊！如果老外问你为什么有钱要叫鬼推磨，不能帮他叫我按摩，为什么要叫他推磨？没有，为什么人家都这样讲，我们就这样讲 ，OK 哈？好，有钱能使鬼推磨 ，OK 哈？好，有钱叫鬼帮我按摩，最好是个女色鬼，按一按就顺便帮我啊，是不是 ？OK， 好，好来往下，下面有来，莫言先生说 ，Sorry， it's not sorry， 说的话像 trash garbage 是一样的哈。好，来，下面 Vincent enjoy climbing， 他喜欢爬山 ，in his free time， 在他有空的时候 ，OK。爬山什么？一个 library 图书馆 ，OK， 好，那是爬山嘛？是爬图书馆是怎样？蜘蛛人哦 ，OK， 好，所以大家选 B 啊 ，OK， 好，就没问题了，翻过来送分。单词一二册简单。第二题，谢谢。Okay, the blind is a good place for us. We can borrow books, read newspaper, and surf the net. Surf the net 叫上网哦，好，不要翻冲浪哦。Okay, 好，因为后面有 net 大写。好，所以 the eight bookstore, the temple, the library 应该是 C 吧。图书馆了、啊，图书馆通常有电脑上网，图书馆通常甚至现在的图书馆都还有影音设备，好，你可以借，然后借的 DVD 插那边看就可以看了。我现在谁会去看？大家都手机就有可以看了，对不对？好了，第三个 ，OK， Judy 说 ，Dad likes to go fishing at the blind, OK, in the mountains, OK, 爹爹喜欢钓鱼哈，在山里面。那 me fishing is boring to me, 钓鱼很无聊，所以你看 fishing at 来这边钓鱼。山上会有海吗？哎，山区会有海吗？不会吧？但是山上会不会有河？会哦，山里面有河有湖哦，是会有的哦。就像你去那个，像我每次去那个什么，那个泡温泉那个 ，OK 哈、哦，那个叫瓜纳尼亚，对不对？它上面就有很多温泉流下来，那个就是小河哦，所以他喜欢去河里面。OK， 山上是不会有海的哈、哦，就是安全水 ，river。好，就往下看了哈。来，请看 ，My parents and I took a trip to Taichung last week, so we stayed at the wonderful there. OK， 好，他说我的父母呢，跟我呢要旅行去台东。OK， 所以我们待在一个非常棒的什么 hotel 吧，对不对？去旅行台东，台东不就那一间吗？老爷饭店，是不是资本温泉？好店，好棒，有去过吗？台湾国旅玩的多吗？现在台湾人都不玩台湾哦，都直接出国，对不对？资本温泉、老爷饭店、台东啊，应该有，对啊，花东啊，还有台东大饭店，我都去台东大饭店，我那真的还不错 ，OK 好，真的很棒 ，OK 好，那都什么什么那个泡温泉都不错 ，OK 好，好没关系吧 ，OK 就这样吧 ，OK 我请他自助餐超好吃的，我去记得去那边吃三天那个自助餐 ，Oh my gosh。哦，吃的是一边煮，真的，那是 buffet 的，哦，什么都 buffet， 很好吃。好了，往下看 ，Bill 三太注意哦 ，Bill，B-U-T， 好，那 ing building 还可以当名词，对不对 ？B-U-I-L-D-I-N-G building 这当名词都算什么？大楼 ，OK， 就像我们这是一个大楼建筑物 building。好，那建立来建立
四个要背，第一个是 build， 再来就是 set， 活动大概考这两个。好，再来found， 小心哦，这个是建立哦，它不是找的过去式哦，所以它的过去式是加 ed 哦。OK， 最后一个 establish， 如果背到这个字，表示你已经是 A 加加的。OK 啊、哦，考到这个字啊，如果你会的话。毕竟是一家家了 ，OK， 好吗？建立这四个，好，一起 ，Fern， 燃烧 ，Buy my buy go go， 应该会 ，Buy time， 不也 ，OK， 肯定 Buy some time，Buy time，OK，、okay, I don't buy your story， 我才不买你的故事，根本不相信你 ，OK， 这从字面上大家可以猜得出来哈 ，So，OK，sell、okay, sell sell，OK，、so, okay, 好，这是卖 ，OK， sell， 小心哦 ，sell sell， 你可能会背错哦 ，OK， 什么意思呢？各同学，我们有背过两个 sell， 一个是短音的 sell， 一个是长音的 sell。所以长音短音还是要分清楚 ，OK 啊，就像老外都分不清楚七跟一，所以你就要念这个一七，他念不出来，OK 啊，那就像我们讲的 S E L L sell， 这是名词 ，S A L E sell 就是长音，啊，这是动词啊，讲错，这是名词 ，OK， 都叫销售，对吗？都叫销售，卖出去的意思，卖销售 ，OK， 那销售这边就考两个，第一个。叫做 on sale， 第二个叫 for sale。OK， 那这个 sale 是卖 ，OK， sell sell sell。OK， 所以我们会加 out， sell out， 通常会用过去式叫 sold out， 所以我会这样写 S O L D， sold out。好了，三个，电影帮你整理哦，来，一人讲一个，剩下的给我，先抢先赢。On sale， 打折很好，大拍卖嘛，跳楼大拍卖。我觉得阿奇实在是很，你都挑最简单的，不然你用抢的啊。啊，剩下两个，左边，你要上面还是下面？好 ，sold out， 字面上的意思，卖出去，不够哦，不够哦，如果是卖出去不够哦，全部都卖出去了，怎么办？全部都卖出了，哎，为什么这个我们这个自然要叠字啊？不会写卖光，我们讲卖光光，为什么？对啊，这个很自然就叠字哈、哦。对啊，卖光光了，吃光光了，光光喜欢用碟子 ，OK？ 啊，这个嘞，要卖的 ，OK？ 要卖的，这样听懂吗？所以你在路上，你才会看到有人贴一台汽车贴个 sold， 房子贴个 sold， 有没有？他卖房子，所以就是带 sold， 要卖的 ，OK？ 啊 ，for sale，this is for sale，for 是为了，这是为了要卖，所以就是要卖的 ，OK？好，来，先要分清楚啊、哦，这篇就帮你整理起来了，都是会考的、哦、，OK。好，来看嘛，这个字叫 Louis， 动词名词 cry， 爬山 cry， 小哭泣 ，cry out 要特别小心，好，不要给我帮人哭出来。对啊 ，cry 叫做哭泣，什么是 cry out？ 我们要大叫，大叫 ，OK， 不要 cry out， 不要翻成不要哭出来，哦。不要哭出来，就不要真正 cry，OK，、okay, 好，不要哭 ，Michael，die， 好，来 die 这个字，来 die 叫死亡 ，OK， 所以 dying 可以吗？好 ，dying，die，die 就 dying 加 d 就可以了哈 ，die hard 不容易戒掉，哦，比如说激情难改 ，all have die hard， 所以来同学 ，die hard，d i e h a r d， 这是一部电影，知道吗？在台湾很久很久了，十五年前的电影很好看，我真的觉得非常好看。它后面出了很多集，但是我觉得还是第一集最好看。Die Hard， 我们翻，因为它是布鲁斯威利演的，我们翻什么？终极警探，因为他是演警察的。Die Hard， 那怎么办呢？死不了，那个代号很难死，他们死不了。
天哪 ，OK 哈，哇，1990贺岁巨片死不了，你会想看 ？OK 好了，待会儿就是很难去死啊，就是积习难改啊，就是非常难戒掉，对不对？就像我 OK 哈 ，All have time drinking。OK, beverage driver, 对不对？很难。OK, drive, drove, driver, driver. OK, 好 ，drive, drove, drive, drove, driver. OK, 这个就是开车三态 ，fall, fallen 要背哦 ，happen 加 ed 就可以了。OK, 好 ，hike 叫做践行 ，take a hike 就是去践行，就叫你滚开啊，赶快去爬山啦、啊，跟这一趟是吧 ？Hunt, OK, 好 ，hunt， 那这个字还要再教一个字 ，hunt 啊 ，hunter， 同学是什么人？对，简单哈、哦、，City Hunter， 哦，城市猎人，好看的 ，OK， 好，猎人 Hunter，OK，、okay、好了，就往下 ，Last，Last 叫持续，单副词、形容词，上一个的 ，OK， 最后一个的 ，OK，Last、okay, for， 当动词叫持续，好，记住 ，Lose，Lose 失去，松开 ，Lose，Lost，Lost， 记住念法啊，是 Lose，Lost 是超级不规则发音的哈、哦。照理说 ，L O S E， 这应该照发音规则来讲，一个人帮他要发音应该是念 loss， 但是发 lose，OK，、okay, 可是后面就是 lost， 短音 lose lost lost， 可以吗？这是很不规则，没办法 ，OK 哈、哦，有规定有规则必定会有例外 ，OK lose fat 丢脸失去脸 ，lose weight 减重，哇，太棒了，我希望可以 lose weight，OK、okay, 好、哦，变胖怎么样？变胖。You become fat， 我们不太会这样跟老外讲。如果你跟老外讲 You become fat， 老外的头脑的翻译中文是你变成了一个胖子。可是我们要表达是你变胖了，对不对？哎，你好像胖一点了 ，You become fat， 不对。你讲跟老外讲 You become fat， 就是你变成胖子。OK， 好、哦，啊，胖子定义你的不一样啊。像我觉得我还好。啊，一笑就算了 ，Brian， 你这样伤我的心，你是如此的忠厚老实，你跟阿奇不一样，阿奇是邪恶至极，淫荡无比。OK， 好，啊，我要讲什么？好，所以变胖用这个 GAIN gain weight， 增加体重，这才叫变胖哦。我们不会说那个 become fat， OK， 好，我变胖哈，来 ，Brian 啊。本次同根生，相煎何太急？煮豆燃豆萁，豆中釜中泣，对吧 ？OK， 哦，哦，豆在釜中泣。OK， 你看看，就叫你不要煎了，你要不要太急 ？OK， 来 ，lose one way 迷路了 ，miss， 然后想念，好，所以来 miss 也可以放这样迷路哦 ，I am missing， 对吧？我迷路了 ，I think I am lost， 我迷路了。一个主动，一个被动，不用问为什么，直接背就好。这番我迷路了 ，I'm missing， 我迷路了。OK，I'm lost， 我迷路了。好 ，Miss， 他可以当小念，帮我想下去。Miss 说当小念可以当什么 ？Miss 这个字很好玩。OK，I miss you， 是我想念你，对不对？还是我错过你？这个可以当。想念，这通常家人 ，OK， 爱可以当错过，这可以加入，通常是这样。I miss the bus， 错过公车。I miss the ball， 我没有接到球。I miss you， 我想你，也可以当成我错过你，但是没有人这样翻。好，那你把它搭起来。这是什么？未婚的女性，这叫什么？小姐，电话几号 ？OK， 我得回归了。阿皮有喜欢的女生，啊，班上的，告白了吗？在一起了，啊，又过了，天哪，天哪，小孩子，啊，你姐知道吗？Brian 有喜欢的女生吗？啊，男生也可以，不用这样，不用这样 ，OK 了，我很 OK 的 ，OK 了。啊，好，国三哦哈，毕业再说吧 ，OK 好，来，谢谢，好，谢谢 ，OK。
来，先看啊 ，picnic， have a picnic， take a picnic， go on a picnic， go picnic， 都是野餐哈、哦。对 ，plant 成植物 ，OK， 这很烦哦。有 plant， planet， 还有 plant， 对吧 ？plane， airplane， 很多哈、哦。好，往下 roll 滚动 ，OK 哈、哦。来，这是 roll 滚动 ，OK。那 rolling stone， 对不对？滚石不生苔。Stop， 停止公司站牌 ，visit 拜访 ，visit 还要背一个 ，OK 哈、哦。来，拜访 ，V I S I T。等于 C A L L call on 加人等于 call at 加地点，这是拜访。OK， 比如说 I want to visit， 这个两个都可以。I want to visit 台中，我想去台东玩玩。I want to call at 台中，我要去台东看我阿姨。Like, I want to visit my aunt in 台中。I want to call on my aunt in 台中。OK， 好，偏语法都考的几率大。OK， 好。好，来 ，so visit 就是一个参观拜访的意思。OK， 好，小心，继续往下多看哦，单字只能多背。OK， 今天把这全部讲完。OK， 好，对啊，一会儿就十分钟了。OK， 好，十分钟不够，应该够了。好，是吗？这个题目没有很多啊。对啊。他后面会有那个一个念很久，他那个言谈理解。真的吗？我记得上次我在听，好像十分钟就听完。好了，没关系，我先把它上网，不然下次再听也可以。OK， 下次再听也行。OK， 但是还是先上。好，这边没有了。Be famous for 哦，第四个有个没有看了一下那个 visit 像 busy as busy as bee 像蜜蜂一样啊。记住哈、哦、，as 就是如同。比如说 ，as handsome as Raymond， 跟雷蒙一样帅 ；as vulgar as Aki， 哦 ，vulgar 叫下流，跟那个 Aki 一样下流 ；as cute as Brian， 跟 Brian 一样可爱。那 as busy as bee 就是跟蜜蜂一样嘛，蜜蜂是生出来就一直做工到死为止。OK 好，所以嗡嗡嗡嗡嗡嗡才有这首歌嘛。好，那相对 free 有空也耽误到免费。OK， 所以 I am free 要翻我有空，你不能发 I'm free， 我是免费的，好、哦，没有这样翻。OK， 好，好，带了形容词哦，它是形容词哦，死亡。Famous 来 ，be famous 来 ，be 动词加 f a m o u s， 我因为什么而有名？第一个是 for 加原因 ，s 加身份 ，OK， to 加对象。by 加方式 ，OK， 这四个、哦，好不好 ？Raymond is famous for 油脂，我因为油脂而有名，对不对 ？Raymond is famous for teaching English. Raymond is famous as an English teacher. Raymond is famous to students. Raymond is famous by funny teaching way. 没有，好吧 ？OK， 好，我给你切一下。好、哦，这几个记一下啊 ，fat， 我偏要理解 fat， 我怎么可能因为油脂有名呢 ？OK， 好好好，来继续往下看，把它都给看完。剩下我觉得没有啦、啊，应该都 OK 了。但名词那些应该对你来讲没问题哦。那不卖 ，OK， 我们把这几题做完了。OK， 第一个 ，my dad planted a mango tree，OK，tree，OK，、okay, tree, okay, in our garden， 种嘛，种植哪一个？种植 ，C 吧 ，plant，plant，P L A N T 这个字可以当植物，也可以当种植。好不好？当植物可以当种植，所以哈，啊，什么是 transplant？ 我这里会厉害 ，T R A N S P L A N T， transplant。在火车上种植，火车叫 train， 这是 trans。在很多火车，而且火车是 T R A I N， 这是只有 T R A N， 在火车上，哎 ，T R A N transfer， 这只有叫过吗？transfer 没有教过，好 ，trans， 好 ，transfer 是什么 ？transfer 是转，转什么？转学，转账，转机，转车，转船。都用这个字，就是转的意思，这是种植，转种植，所以叫什么？
移植啊？什么叫移植？阿基的良心被夺啃了，赶快拿一颗心脏转接过来，转那个口服心脏给他。啊，开玩笑，这样可以吗？移植皮肤，移植器官，移植什么 ？OK， 好。变性人，变性人可以，但是变性人很少，很少，很少，女的变男的，很少，几乎没有，都是男的变女的，因为。要拿掉很容易，但要装上去没意义。你装上去拿掉很容易啊 ，OK 哈，砍掉很容易，但要装上去不容易 ，OK 哈。好，而且不太容易就变难了，没必要啊，对啊 ，OK 哈，多一根麻烦而已，可以可以，对不对 ？OK 哈，好，那往下看 ，OK 好，来，所以这题的安全是一个关键 ，OK， 我看一下 ，OK 好 ，The summer，OK the summer can run for。8 days. Okay, so the students all be 10 friends in the camp. Okay, so the summer camp 怎样？八天。Okay, 持续八天嘛，所以大家住 nested. Okay, 第九第三题 ，Amber 说 ，So what fruits do you like? 你喜欢什么水果呢 ？Okay, 哈 ，What do you like 什么？然后 banana 是 I like the apples. Okay, 好，所以同学，除了水果之外，你还喜欢什么水果？我喜欢苹果，所以大家选住 besides。好、哦，别算是除了点点点之外 ，OK。第四题 ，I like to have a plan with my family and friends once a month. It's great to sit in the park, to chat with each other and enjoy food. 所以我喜欢怎么样 ？I like to have a 一个 picnic 吧，对啊，大家可以吃吃喝喝，就像我们中秋烤肉一样，是吧？哎，这烤肉你也去吗？这是烤肉，对啊。哎，我怎么没看到你？嗯，不然没有来吗？不合群呢。我应该八点多认得。哦，难怪我八点多才上去啊，因为我带两个国一的，带到八点半啊。他们两个国一的说：“老师，我不要考，我在读书。”你看，我说啊，这么认真，不该在认真的时候认真 ，OK 哈。结果他们，我就只好上晚点，上晚才上去。OK 哈，好啦，蛮好玩的、哦，不然好，下次要参加，好吧？哇，真的很好玩哦！啊，隔天会落赛，一定的，一定，一定，隔天一定落赛。OK 哈、哦，因为都不会考，都考不熟。这样也好，偶尔清清场面，一年一次清一下，把书边都清一清。OK 哈、哦，好，来往下，过年哦。OK 哈、哦，来讲落赛。OK 哈、哦、，I like to 第二个 ，Who is a blind YouTuber from France？ 他是一个 French 的 YouTuber。YouTuber 中文叫有土博啊。OK， so he is popular with many young people。他在好看 ，popular with， 哦，有名用这个，可是 popular，P O P U L A R，popular 用 with， 哦，在谁当中非常非常的受欢迎 ？OK， 好，不一样哦，所以答案选的是他是一个有名的答案选 B famous。OK， 好，下面一字多义啊、哦，等你看啊、哦。OK， 好，刚开该教的都教完了。OK， 好，好来，我看一下题目，第一个。I planned a train in the morning, so I took a taxi to work today. 好，所以什么？我搭电车是错过嘛？最难选的是 missed。我刚才 missed the bus, right? 好，第二题，谢谢。Wow, did you attend an awesome concert last night? Concert 就演唱会。如果还没背的 ，awesome 就棒极了。Yeah, I had a lot of fun. 玩得很开心 ，you know. A live concert, so 现场演唱会 are the best, 都是最棒的。So what's live? 现场直播嘛，对不对？当动词叫 live 居住，当形容词 life 叫现场的。好，那请问现场哪一个是解释 ？A have life 拥有生命生活 ，be able to burn 可以杀。第三个 ，OK have the home somewhere 有家住 ，happening in front of people 正在人们面前发生，所以大家选 B 啊。第三题 ，For the new semester 新的学期哦 ，all the classes start 30 minutes ahead. OK， 所有的同学都要提前30分钟到。Lin didn't notice the change， 他并没有发现到这件事情。OK， of the class hours， so she planned the class this morning. 他早上迟到了，对不对？他没有上课嘛。OK， 所以大家是错过 missed the class， 错过课程了。OK， 好来，请看片语。A check it out， 看一看。Oh, let's check it out, right？ 这简单哦。好，第七个 set a table， 摆碗筷。OK， 好，设定桌子嘛，摆碗筷。好，
其他的我觉得应该会吧。好，生活英语下面第七个 ，OK， 好，还有第六个，第六个要特别小心，第六个你不能在字面上翻了 ，You can say that again。好，你如果第六个 You can say that again， 你翻成你可以再说一次，这个会不会造成很大的误会？为什么？因为你跟你姐姐吵架，两位都姐姐跟姐姐吵架，你姐姐骂你白痴、智障、死肥猪，哎，不会，死肥猪会骂，你们都没办法 ，OK， 好，好，假设阿奇，阿奇骂姐死肥猪，他姐一定暴气啊，他姐，你再说一次看看。请问这个你要说一次看看是带着恶意的，对不对？啊，你把它翻译完 ，You can stand it again， 一点也没错，啊，吵不下去，对不对？所以 You can stand it again 就是你说的好，再说一次。但在我们中文的意思，你再说一次看看，那不一样，那不一样 ，OK 啊？所以你今天可以去测试一下，李姐，我等下帮你写背书，然后你用英文说，你再说一次看看。温丽姐应该知道，因为我教过她。如果不知道，我讲，我揍他。OK 啊，好，够三个人。OK， 好 ，You can say that again。你说的对，你说的好，再说一次吧。好，小心哦。好，不是你再说一次看看了。来，相关 ，Many hands make life work。很多手让工作变轻。第二个 ，Let's get the ball rolling。让我们让球滚起来吧。好，就是 get started 的意思，开始做。OK， 好来，第一题是 ，Can you in the kitchen smell？哇 ，it smells OK， 它闻起来很好 ，I'm busy now， 所以应该是设定桌子吧，是吗 ？I'm busy now， I can take a minute， OK， all right， OK， can you set table in the kitchen？ Kitchen， it smells， 哦、oh, ，it smells 就是有味道了 ，OK， 好，所以有味道应该不是设定桌子。Set it again， take out the garbage trash， 对啊，应该是 C， 因为 it smells 是它有味道，闻起来 ，OK， 好，所以答案全是 C， 把垃圾拿出去，有味道了 ，OK， 第二题。Going camping isn't my cup of tea. 我不喜欢露营，我也不喜欢。对啊，我喜欢睡旅馆，露营好麻烦。为什么？接触大自然，你不觉得上厕所要走很远吗？对啊，然后。出门就可以去露营，但是露营场地有什么好玩的？对啊，没什么好玩的啊，就变草地滑跑去，然后摔倒吃狗大便，这什么好玩的 ？OK， 露营不好玩，不喜欢露营，真的露营。然后现在的很好，我们以前露营是没冷气的，露营我都睡有冷气的帐篷，现在露营都有冷气，真的。现在露营好高级一点的都有冷气，我跟小孩去露营，我一定要挑冷气的帐篷，我已经都市化了，除非是山上。山上露营不用冷气，我感觉要爆，十几度而已哦，你要盖睡袋 ，OK。可是开车要开好久，哦，开到山上去，所以你不知道怎么露营，都去露营。如果其他露营，其他露营。对啊，怎么会的？不然你喜欢露营吗？对啊，阿奇你怪怪的哎、欸，露营到底有什么好啊？真的哦，好吧，真的很不方便。对啊，因为国二是我第一次，然后等，然后下个。等一下，你们国二去哪里露营？乌山河。哦。跟学校去，跟学校去也不一样。为什么？学校去比较不好，他们管的严。对啊，嗯。有地区就。可是我觉得他们管，但是那个晚上会下。那是你衰了，分到破掉的帐篷。我跟你讲，这是人生的体验，没错。像我们为什么讨厌露营当兵？有时候要去野战就露营，每次一定要野战，然后因为第一个当兵的那个帐篷很烂，第二个我睡在外面被我自己咬到爆炸，因为完全没有什么防蚊的，当兵没有什么防蚊。OK 好。真的讨厌露营，讨厌露营。OK， 宿城市不是很好吗？对啊 ，OK 啊。阿奇，这果然不一样了 ，OK 啊。好了，我把它讲完就下课了。OK， 技能想露营 ，OK， 傻小朋友 ，OK 啊。对了，好处是门开了就可以冲出去玩了，对吧？踢个足球也开心，对不对？对啊 ，OK 啊。而且我们阿奇是一个很幼稚的小孩 ，OK 啊。好来 ，OK， 来露营了，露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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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啊。来，露营 is not become my tea， 不是我喜欢的 ，OK。好，然后他讲什么呢 ？I have no interest in camping， 一点兴趣都没有啊。两个都是同样意思，所以感觉 B 的。In other words， 换句话说，
换句话说，一点兴趣都没有。好 ，if for example 举例来说 ，little by little 就一点点，一点点，对不对？一点一点的进步。啊 ，believe or not， 信不信由你。OK， 最后一题讲完，收工。I don't know where to start with our report。我不知道要从哪里哈开始我们的报告。No worries， 别担心。这边 no worries 的 worry 是名词哦。好 ，I will figure it out。我们一定会弄清楚、搞明白的。注意到，当我们做的时候，就会做错中学嘛，做中学，学中错，学中做了。OK， 好 ，You rock， 点点。Oh, that's a lot of work. 好，很烦，很多工作要做。See, you can say that again. 你说的对。Two, let's get our hands dirty together. OK， 让我们一起把双手弄脏嘛。让我们一起把双手弄脏的意思就是我们一起运作吧，一起去做。所以我们 no worries, let's get our hands dirty again together. 我们一起做。OK， 总有一天我们会明白的。所以这单选的是猪哦。OK， 好。所以你从字面上去看啊，他们好像没有看到这一句啊，在哪里？让双手弄脏，就是一起做的意思。毛诶，伯利奈伯，有97页下面 ，Let's get our team to get dirty， 好，是动手去做。好，功课换一下，因为是礼拜四了哈，所以等于是早了两天，103页到。啊、不管早几天，该写的就要写。103页到112就好了，那个会考模拟考，我们礼拜四再来写就好。好，103到112 ，OK， 再见，拜拜。就行哦。